它掉的好恐怖哦。No， 我上手就有感。来，各位，我们今天又来到久违的一个传说骑士系列，好不好？对不起，有一点久来拍好不好？然后呢，我们今天要讲了一个篇章，我个人觉得蛮猛的。这一条腰带同时可以玩到这个传说骑士的基本形态跟这个传说骑士的救急形态，好不好？我们现在就马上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今天要带入的一个商品。这4个传说骑士定锁种子，这4个的话基本上全部都是 D 叉版本，非常之豪华，好不好？全部都会发亮，所以玩起来真的非常爽。为什么我选这4颗？因为呢，这4颗我个人觉得它在出场时非常有趣，好不好？我等一下跟大家讲原因。然后呢，除了这4个之外呢，他们全部都有出救急形态的定锁种子，这个玩起来就很猛，好不好？因为基本上传说骑士他们比较少会推出救急形态的一个相关道具，所以呢，他们这次有出，我非常满意，所以我个人现在是非常期待这些音效。然后呢，又加上这些东西其实非常便宜，所以我个人也是非常推荐大家收，好不好？入门门槛低，而且又好找，所以呢，我们今天就来给大家玩一下这8颗传说骑士基本形态 and 救急形态的一个定锁种子。好，来，那我们就来拿出我们的腰带。上礼拜进攻面的铠武腰带，好不好？这个刚好4个嘛，所以它是应对了4个人，所以基本上他们是属于每个人都各拥有一颗传说骑士锁头，而不会像是全部独得在某个人身上。再跟大家说明一下，好不好？现在稍微看下这个前面的话，就是一个 Wizard， 然后刻一个 Kamen Rider Wizard， 基本上就是采用红色做一个设计嘛。然后它的版本的话是我们的 D 叉版本。开机的话是采用 Wizard 的那个龙的一个声音，然后我们先稍微听它的音效，压后面这边。以上的话就是这3个音效，基本上后续的应该都是完全一样。哦，这发光好帅啊！可以发现是说，他在展的时候，他是 Wizard 在转他那腰带的一个声音，有没有 Wizard 腰带跟 Wizard 用的那个火属性的一个戒指，我觉得非常好看，基本上就直接将它2个代表印在上面了，非常优秀。然后我们来听一下必杀技。必杀技部分还是有加一些 Wizard 的元素在，然后呢？哦，这个就有加那个 bling bling 这个转来转去的那个声音之外呢，然后还有再加火龙的音效在里面。音效的话就比较偏向于这是纯斩击，我个人觉得它那个本身的 Wizard 就没有这么明显。然后我要跟大家备注一个点呢，它在变这个形态时，剧中有一幕最好笑是那一段剧情的话是 Wizard 跟盖武同时变身，然后 Wizard 当时变成 Wizard 嘛，然后盖武的话是变成 Wizard 的形态，然后呢我们的 Beast 直接认错，超尴尬。再来的话，我们这个欧之锁头，欧之锁头的话，它所属人员是我们的 Balloon， 一样是属于 D 叉版本。我觉得它这真的超漂亮，因为它的黑色部分采用消光，哦，质感真是有明显提升，你知道吗？我超爱消光系列的东西。哦，它这开机就是欧之腰带的开机音。你会发现它的音调啊，基本上也是基于巴隆的做一个调整，所以基本上跟巴隆听起来是非常之相似的，有点小可惜，好不好？可是还是有把滴滴滴的那声音刷进去，就是欧之刷拳的音效方面，我觉得还算是 OK。大头八的一个硬币组合，的话是放一个老鹰的硬币，算是欧之最具代表性的硬币。然后我们来听下必杀技。
哦有，他有将那个欧兹小小的 true 的那声音融入在里面，就是欧兹的必杀音。这个的话不演嘞，有，这个算是蛮厉害的。W 绿色作为设计，然后再附带一些黑色元素在，就是在这个版面这边，然后一样属于低差版本。W 腰带本身是没有开机音的，所以它的开机音的话是采用插完机体要打开那个声音。这根锁头使用的话是我们的龙旋。意外的大，因为呢，龙旋它本身在变身完的时候，它那个音效会有一个哈哈哈，跟 Cycle Joker 那个变声音，我觉得算是非常之合，我觉得听起来很没有违和感，好吗？一个 W 腰带 Joker 的一个记忆体，然后必杀技。你知道那是什么吗？记忆体插进侧边那个必杀插槽的一个音效。这个音效的话，我记得应该也是 W， 可是我印象没有很深。这一段的话就真的是直接开大了，就是没有那么的像第一段那么精彩。我个人觉得，来各位，我个人最期待一个锁头，好不好 ？Force， 我跟你讲，官方真的很坏，因为它的所属者是我们的斩月，他们刚刚采用全白色作为设计，然后呢，一样采用低差版本。它的开机就是腰带的一个开机音。因为呢，这个在变身时呢，它会稍微染到一下 Force 的一个情绪，然后呢，我们的斩月就是。这是我觉得里面最有趣的一段，所以我个人觉得他们把斩月跟 Force 排在一起，算是蛮不搭的，好不好？所以在演出效果是非常之优的。然后呢，它该变身音真的超猛，它是直接将滴滴滴滴，就是那个压开关那个声音全部加进去了。这一段音的话，我个人觉得 Force 感觉没那么重。这样就有加比较重了。它这个是使用 Rocket On， 基本上使用这能力之后，它的手臂就会变火箭，直接飞走。好，各位，我们把经典的4个看完之后呢，基本上只要变身为这个传说骑士，你会稍微染到他的情绪，像每个人变 W 就上。我们是没有可赛了，基本上每个人都要这样。然后呢，像 Force 的话就是我就给他。所以我个人觉得传说骑士的话算是一个蛮棒的一个传承，尤其在凯伍的应用上，我真的非常满意，好吧？由于我们刚玩 Force 嘛，那我们第一颗也玩 Force， 因为它是 SG 版本的，所以它并没有搭载声光效果，这算是非常可惜的地方嘛。但是我要先说，音效一个都没少，非常优秀嘛。这个形态是我们的 Force 40号的一个形态，好不好？它做的超精致，基本上它全部配都上好，我觉得很爽，知道吗？小个短袜。有没有 Cosmic？ 哦，这个的话我个人觉得诚意就比较足了，好不好？比起刚才那个，它这个话有更将原本的40号的音效融在里面，然后再混搭上原本的一个基调 Forte 的开关，然后这下面有一个 Forte 的开关，然后必杀技。哦，它这第一个必杀技它是搭载语音，就是我就 Kita。在变成 Forte 之前会有叮叮的那个警告音。
第3段的话才是它的一个必杀技，对，它前2个并不是必杀，而是搭载那个形态的音效。来下一个，我知道大家最期待的 Extreme， 哇，它连脸部全部纹理都有雕出来，而且是做的类似那种浮雕感，所以摸起来是非常非常爽的。哦，它后半段改成 Extreme 的打开那个音效。基本上第一个的话是必杀与变声音做个混合。这一话就听起来比较普通一点，我个人觉得它的 W 感觉没有那么深。好，这是他的一个必杀。如果这个搭载上，我们输没有卡塞喽。如果他有搭载这个话，我觉得更棒。来，各位，再来是我们的欧兹，好不好？恐龙脸组形态，也是非常非常好看，就像是完全把它雕在上面，哇，都好帅哦！他这个话就直接将他脸组那个名词当成启动音。这个的话，它是直接加恐龙音进去，可是我觉得这样稍稍不满意，因为我觉得欧兹它本在这个音效上的唱名，我觉得非常酷，可它没有加在里面，所以小小可惜一个点。哦，恐龙枪那个吃硬币的那个音效。哦，他这段话就是直接就是刷那音效，3个硬币全部都唱名，然后再一个恐龙的爆炸声。这个也不错，但是我个人觉得还是第2个最帅，好吧？因为第2个把硬币名唱出来。最后一个 Wizard Infinity， 好不好？它跟 Wizard 完全不一样，就是变成一个青蓝色的一个设计，非常好看。哇，它雕的好恐怖哦，连上面这角角都有雕，超恐怖的。以前的东西真是修过短袜，好吗？这个就有点可惜，它只有将那 Infinity 一个特效融在里面，我觉得它没有把 Infinity 音乐的主体搬进去，有一点点可惜，好不好？这蛮酷的。哦，这也是刷那个无限符会跑出来的音效。基本上这也是无限符里面其中几个特效音。好了，各位，我们今天也是帮大家介绍了一大堆的一个传说骑士锁头，好不好？我个人觉得它其中有几款做的比较普通，但是又有几款做的非常的优秀，好不好？我给大家推荐一下 Force 系列击推 ，W 系列也是击推，好不好？我击推这2个系列，我觉得这2个系列玩起来的爽快度很够。以这一代传说骑士来讲，我个人觉得它是诚意之作，非常推荐收，好不好？保留完整音效，除了玩法麻烦一点之外，没有光之外的，基本上其余都是非常优秀的，好不好？所以呢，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一个传说骑士系列，如果喜欢请把点分享，每周说，今晚我们